是你我七十上酒，老夫也有一杯。不能为今受禄。今年你我70上寿，难得流水朝中，温情一堂，七次八姓也要紧紧备受。今日怎可以算得是和家欢哦？家欢哦！啊！众家很累了。去了。等公子一到，这才是真正的家婚呐！家婚啊！家婚！喜得你一进金钱来摆手，弟兄们相见定要畅谈一番啊！是啊，为兄久在边关，无暇亲近。今日吴某起得上寿，同来摆手，实是难得呀！难得呀！啊！咦，老弟。来自衣食宫门，因我受训不精啊。不过，你看宫门府有红灯是不能进去的呀。怎么，没有红灯就不能进宫去吗？是啊，这是宫廷法度吗？传见驸马吴将军罢了。通禀公子，是本宫求见。是啊，夫妻相见，玩得心影通禀啊。这是君臣有别呀！哼，金枝玉叶倒是与众不同啊！啊，老弟，这样看起来，你见到公子玩得三跪九叩，迎过君臣，大礼了。这是王家礼节嘛。哼，
龙子凤女正好为父你啊！有情驸马在宫里，情驸马在宫。行吧，老弟，我在宫外等你。这次小弟去来。同气氛。驸马下朝来了。请公子同去分呀，与爹娘拜寿。四儿们，公子四娘，臣子。公子说话，放了5个还在宫外呢。哎呀，你真是带我跟你接近。时不早了，公子还是一起去吧。
你有无故先人一步，我随而随来。本小草来了，儿小草来了，身上有子玉，身上有子，明儿等年早三日，是龙爹娘，深恩浩大。啊，落弟，今天公子他来不来了？爹娘大人，公子他哪里不来之理呀？公子到来，儿等与爹娘上阵。是啊，公子来，那才是家官哦。禀公子奉驾祭拜。四儿满兵塞，奉驾祭，是家。公子此去奉驾，公子我去拜寿了，休得多言，给我花园问说去。是了，驸马就是这台灯卡想给老着，不必宫门挂起红灯，以后让驸马早些经过。大姑，公子迟迟不来，令我先向爹娘拜寿吧。爹娘请上，雪儿等拜寿，雪儿等拜寿。
摆手。好，准王出去修中修下修理太尉，请两位大人花厅陪酒。是。啊，众家孩儿，弟弟，再为我去到花厅接待宾客去吧。遵命。啊，王爷，昔日父母难得进京，就叫他们在此陪伴于我，也可举谈家长。好，昔日父母就不用去了。孩儿遵命。老弟，母亲教你呢。母亲，你也不用去了。孩儿，我去哪里？你等爷到鱼塘陪伴女兵去吧。遵命。落地，公子怎么还不来呀？想必就要来了。只怕公子来时，沈家酒菜都要散了。本来嘛，沈家是金子月之体，怎能前来与公公拜寿？你真多口！哎，老弟，来。公公他子与老王爷拜酒来了，公公他子也来何人？公子，你君为不来难容人，将我的言语他改的，我今公公太苦恼，苗子不家不给意，对比母亲才不去为公与他。老弟，我儿匆匆出府门，因为公子恼在心。昔日快快在跟，啥与师徒所为平。孩儿遵命。公子要向君再分明白，路匆匆来到东门外。老弟，慢走。这是为公去，你所为何来？小弟要为公去和公子评理。老弟呀。难免要生言是非，你连累爹娘担忧起，恼了王家应不依。来，随我饮酒去。五虎神王看戏。金枝玉叶女，
下一个家就是我官的妻，我怕什么王家义不义？帝王也要讲道理，无过何必太无情？落地，放手，落地，放手，放手嘞！落地，落地，落地。全民万物保在今，阿拉三朝翻天下乱，重新当时检查我子你，不属于封他千岁封阳王。封阳王兄受大吉，名牌子百人伺候礼，夜来漫步后公园，与万岁对手同享喜。女娃慢慢地讲嘞，我慢慢地讲嘞。我未出看，来自于啊，自动。我儿往日进宫婚天喜地，今日
又是此模样？我也不知道啊，王儿。王儿需要可弟弟，有委屈细细诉，哪一个大胆滚起你？只可恨可无马，马怎样？就在为公把我气。就这啊，自动驸马早起以来从来不会饮酒啊。是啊，我也知道驸马他不会饮酒，但不知在酒醉时从何而起。父啊，母驸马他本来不会饮酒，自从早清以来，他今日一杯，明日一盏，就大大的吃酒来了。他吃醉不吃醉与王儿怎样？父啊，母不要哭。今日是烹养王寿诞期，他要儿去拜寿，同往府邸。是啊，今日是你公布寿诞之期，想必你同去拜寿了。儿我怎么？儿在工作，做什么？儿与四儿们，哦，与四儿们一同去了。儿与四儿们与我去了。啊！今日是你公布寿诞之际，竟然不去拜寿，你看，堂堂王家之女，怎么连这点礼仪都不知道了？是啊，王家之女连这一点礼仪都不知道了，好不懂事的孩子。母自动，不要去睬他。24句，人家把你是国家的儿媳，你做些无理该去拜寿，拜不得，不去拜寿少礼仪，拜不得父啊，拜不得，拜不得。怎么还要是拜不得？拜不得。好，那帮有你母儿，你去对你母儿演讲，王母是不爱听你的话。往下查，这晚上我体统。国法莫要失去，实家法，你是国家的儿媳，国家是你供的，应该要拜，真是拜不得呀！拜不得，拜得的，拜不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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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要哭，你是拜不得，就算拜不得，就是拜不得。母儿，你对父王去讲，你自己去讲去。你去讲，母儿你去讲。我去讲，我去讲。万岁，你的舌上一声，好的王儿不哭，你可往下问啊。我舌上一声拜不得，他就不哭了。你舌上一声，不要哭，不要
要哭，虽说拜不得，拜不得。本来是拜不得嘛。嘿，往下讲。父啊，母儿，他进宫来不应君臣礼，满王府里把儿来欺。他怎样欺你？小奴才，王儿虽然不去拜寿，他也不该当起我的王儿来了。是啊，驸马今个打起我的王儿来了，这还了得！哎呦啊！他去看来是青裳还是红裳？王儿，你伤在哪里？快摸一观看啊！母儿，驸马他真的打我了。母儿，你不用再看了。看了3年，我可与你做主啊！在哪里？怎么？你一定要看，一定要看。母儿，来。啊，怎么你没有啥？有啥？有。万岁啊！王儿说，驸马真的当了他了。哦，当得他浑身上下浑身。是青裳还是红裳？王儿虽有伤，我也不忍看见啊。那大年纪连这点小事都办不了。好，待过亲自来念赏。王儿，驸马当你是青裳还是红裳？待吴王看过也好与儿做主。父王，刚才母儿已经看过了。父王，你不用再看了。母儿看了不算数，吴王我一定要看。怎么？你一定要看？一定要看。好，此次你就看。一点伤也没有。哎呀，父王，原来你是在说谎。父王，我虽然没有伤，可是是被他当了一掌。小夫妻争吵乃是常事，你不该进得宫来看成遍体鳞伤，搬弄是非，嘿，真正的该当。实实的该当。你看，我被你宠成这个样子，怎么当时是我宠的？难道你就没有宠他吗？我还能把他宠成这个样子？自动，不要去推他。真假？他赛到江山天长不知名，啥不是他父子们所传在沙上，你父王哪得做皇帝？这一个小鬼！你们夫妻争吵倒也罢了，怎么动不动提到国王的江山来了？是啊，他不该离去父王的江山。我在为此讲这个，有空各自你心生异念。事故到小不忍责乱大名，国王岂能因小而失大？
啊，子龙，万岁，你可记得当年国王兄收复两京、卸甲封王之时，那是先王人设，这大唐江山有情在上。先王爷爷如此说法，看起来这江山是国家挣下的，那与驸马有什么相关呢？是啊，这大唐江山本来是国家挣下的。父王，这江山还是先王爷留下的。分明是国家挣下的，怎么说是留下的？留下的，挣下的，留下的，父王留下的，留下的。哎，怎么还要是留下的？留下的。好，那帮有你母儿，你去对你母儿也讲，王母不爱听你的话，下站，这还了得！哼！母儿，这江山是留下的呀，是国家挣下的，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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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的，不要哭，跟你父王去讲。你与我去讲。哎，真把你宠惯了。万岁，你就说上一声留下的，王儿他就不哭了。还要我说？说上一声吧。哦，不要哭，不要哭，留下的，留下的。本来是留下的嘛。哼，父王，你说驸马他该讲吗？人理是不该讲。好，既是人理不该讲，父王，你就该讲罪于他。本该讲罪于他。可在王儿文上也就少过了。哎呀，父王少不得，少得，少不得，少得，少不得。驸马英雄是体面，金枝玉叶怎能把头低？据父王要与我出气，你要怎样出气？叫他打，叫他打。你不打不战而不义。好，我就与你出气。小鬼太无理，他不该把我的江山里。明日早上上青莲，我杀了鬼与出气。年少夫妻争吵几句算不了什么，你何必生这么大的气呢？难道此事就罢了不成？一鬼子说出了句话嘛，也就算了。哎，哪有这样容易？说什么年月可少时，他藐视国王把王儿妻，我杀了他也来争国法，那日来，免得我王儿再受他的气。哎呀，你看你我真的生气了，我看你这生得了哦。啥真干了小鬼，叫我心中真傻的。
中盘古分天地，哪有个岳父在女婿？倒不是明早早上天去，将我妈的棍子，将他的棍子给取了。加身赛祭皇上帝。自动是瓦台无理，不该披布连续。小鬼当王儿出言无理，他万国替他的功劳把过去，要死要下要有气，也打我明日早上定要将归。你要将他怎样？我要将他千刀万剐，我不提。哎呀，父王息怒三小气，你要征服吗？儿与我的。刚才不是你叫我王斩他吗？事情还有什么话说？儿的终身有你母儿作保，儿不必多虑呀。父子落得富可无依，我占归是家业，他母女一旁杀了亲，真子不信另有意。万岁，你往哪里去？我要西去了。哎呀，
呀，驸马指示你，明日早上光是有发落。我看你怎样发落？我看你呀，真是一个老糊涂。知道啊，母儿，哎呀呀，这件事啊，都是你自己杀出来的。母儿，要是父王他真的斩了驸马，儿不依。母儿呀，母儿。受待见，君在他不肯低头拜父王。如今公与他去评理，他反而恶言恶语来逞强。说什么君卑臣死不得，说什么凤凰雀鸟不相当。他既是君子虐也帝王女，为何与我归配论王？堂堂王家之女与儿匹配，难道还有什么不称心吗？弟弟呀，儿今要娶个死女，帝王之女杀大礼。高挂红灯能进宫，福登不得十公里。进不去先是君臣里，夫妻娃儿顺利。儿本是顶天立地男儿汉，我实乃用人之门气。弟弟帮儿上酒店，走着千刀万剐我头不低。你不怕死，孩儿不怕死。你来阔。我野蛮苍苍来了去，难道你不怕领来老弟弟？一人做事一人当，就我连来你老弟弟。教回门，有将他取下官配，与我帮了。是。
兄才无情，送金儿上金莲，我
最贵的，能够把故事君认识你，人家把古与你是儿女亲戚，情与骨啊并肩行，王兄亲说尽教育，老臣我名字绑的是小狗哎，我这里假作不知去问知你啊，老王兄，也就下绑的是谁家子？她就是陈蝶儿王的女婿，不连续身来护财。哎呀万岁！奴才就在当公子，西中晚上他无礼，曾听我王臣之意，教诲们有。夸奖国恩在修己，欺瞒大胆。我不算是谁官在，哪一个官在不许，还不送报？是。谢万岁！先些日下挖了小公寓，古往与娃来问你，小夫妻争吵本常事，为什么八股的江山地？能够把本给家立章啊，真正的鬼才，古往真杀的咱女婿，悲谢万岁不在。王玉儿家中三级文朝衣，谢万岁！请驸马给你。祈求万岁，官员才该罚不该伤我。老王兄，你就不用管这些了。贵儿年幼孩子气，小夫妻争吵上有的，事故到清官难断，家务事你何必为他们费心机？你莫道要将驸马斩，你要是动一动他呀，我也不依。王兄宽心为父的，明公主到分呀，前来赔礼。老臣不过，老臣不过。
儿臣国爱见驾父王万岁，禀神，谢父啊！儿臣有本启奏，走来。永州，儿臣是与公子婚配，宫门外圆挂红灯，方能进宫。进宫之后，先迎君臣大礼，谁才能夫妻俱大？我想，自从盘古以来，夫妻之间只恐乎此法度吧。哼，听奴才之言，难道连君臣大礼你个违抗吗？孩儿不管。哈，国王传旨，从今以后早晚进宫，把宫门红灯、君臣大礼一概免去了。多谢父王。王兄，明日命公主到汾阳王府与王兄赔礼。老臣不管，老臣不管。驸马楼盘国王，王兄三亲为父。臣领旨。在今天讲过了高尚大礼，为公园在与儿送把娃的君才女不白受3顺10里，你不该太放肆，全当昨天。王，为什来教此动往日君才？哦，驸马来了。驸马儿来了，崔姐母儿。我的儿进宫来，娘心欢喜。夫妻不可上争吵，是啊，同来见过茉莉。是啊，在此见上一礼，也就和好了。你去劝驸马。你却王儿，啊，王王儿啊，少年夫妻争吵几句，算不了什么。来来来，见上一礼，也就好了。哪会他欠礼？我也不欠。一个大东，一个西，王家子女不争气。唐帅不听吴王言，莫怪吴王要当你。怎么？驸马在后宫还没有当过，父王你要打？好，随你打，随你打。你看，多
都被你宠成这个样子。这样都是被你宠出来的。哼，由他去。驸马过来听旨。在。从今以后早晚进宫，把宫门红灯免去了。谢父王。父王，你把什么免了？把宫门红灯免了，与你有什么相关啊？哎呀，父王，这宫门红灯免不得。为什么免不得？父王是免了就免了，免不得，免得，免不得，免得，免不得，免不得，免不得。不但把宫门红灯免了，就是连军人大礼也就免去了。多谢父王。父王，你又把什么免了？把军人大礼免了。哎呀，父王，这宫门红灯免是免了，这军人大礼万万免不得。怎么免不得？儿我还要威风威风。哎呦，他还要威风威风。父王，随我来啥吧啊？父王讲只是免了就免了，免不得，免得，免不得，免得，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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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。我是免了就免了。父王是免了就免了。驸马，父王，唐沙公子在得罪你，全当昨天不管你。父王有旨将你当。你要是真的当他，不义不义，自同万岁。少年之人心性刚，你上前去劝一劝你的心。正是。他万不义，君才女不备受，是他无礼，你不该将他全当作替。驸马儿啊，你气他，他呀你，谁也不肯把头低。你娘他，他娘你，自认自你是夫妻，像夫妻相敬相爱是雨水，爹娘见了都欢喜，好言相劝结为那一个丈母娘不爱女婿，劝罢了女婿，劝我女君才为娘今日要教导你，你才是帝王女，你嫁到国家是儿媳。倘若你父王受担起，那驸马不来
你已不依，想想别人的相思剧，你不该进得宫来办是非。来，同来见过父母里。马儿啊，上在街上一里也就好了。来，街上一里，瞧啊，哼哼。叫一声公吧，叫不来的，怎么叫不来的？去吧。公子，驸马。驸马过来听旨，在明日陪同公子到汾阳王府与王兄赔礼。遵旨。驸马为公速来帮我。是。宫底手打啥无多。落得姑父陪小前随回公园，汾阳府听过了面目白哦，驸马公遇来去交替神哟，一天风波云雾散，雨过天晴渐悠远，此去未到清宫院，还需要去小对公子过，抬头不见红对月。这房外了，这宫的红灯已经灭去了。他要打扮进宫园。
人大礼们已经免去了啊！哎，已经免去了，免去了。哎，公子，公子，做什么？你在父王跟前走得我好大的一个本子。你在后空打得我好大的一个巴掌啊！难道我就当你不得？哦，难道我是揍你不得？此事我还要你打，你打！哪个傻的当你哟？那，驸马爷在下赔礼了。啊！哼！驸马爷在这里哟。公子休的是这山老成了，背起家业与儿等同了。啊，王爷，今日才是真正的家伙儿么？